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厉害的高手。小伙要是称第二，你绝对不敢说第一。一根普普通通的木头，竟然被小伙玩出了花来。小伙从小就跟随着老父亲学习雕刻技术。俗话说，一技傍身，衣食无忧。小伙正是凭借着自己多年练就了雕刻技艺，成了远近闻名的雕刻大师。每天从四面八方慕名而来的客户络绎不绝，订单接到手软。今天一位从广州来的客户出高价请小伙帮忙雕刻一辆超级卡车，准备作为自己公司的吉祥物。小伙二话不说，直接就开干了起来。仅只用了1天时间，小伙就把这辆超级卡车制作好了，简直太不可思议了。客户看到后更是当场呆住了，没想到每一个部件都做得栩栩如生，细节更是直接拉满。在场其他客户看到后也纷纷为小伙点赞，让小伙也给自己制作同款。小伙真是靠着自己的手艺赚得盆满钵满。接下来就一起看看他是如何制作的。制作过程非常简单，看到最后肯定让你惊叹不已，明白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
到这里，所有制作也接近尾声了。虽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赞是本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，努力搞创作，着实不易。相信你看到这里，也不会为这样的手艺人吝啬一个免费的赞吧。也希望支持一下这样的手艺人，你的支持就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怎么样，有没有震撼到你？大家觉得小伙手艺如何？如果满分10分，你又会打几分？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手艺人，记得点赞、收藏，每天分享更多创意制作。我们下期见，谢谢观看。